收看《金鳞天下》。曾经推动美股上涨的美国七大巨头呢，现在恐怕是会变成由三麻烦来接棒，包括像是辉达、微软还有 Meta， 这会不会让创高的美股呢，现在是有出现大回调的风险呢？另外呢，在特斯拉的部分呢，周四的这个股价呢是下挫了12%的幅度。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说呢，如果说不设一个贸易壁垒的话，那么中国制的电动车呢，恐怕是会摧毁全球的竞争对手。另外呢，英特尔呢现在找来联电呢一起合作，他们要合攻12奈米。不过英特尔的一个股价呢，在周四盘后呢也是重挫了10%的一个幅度。我们在稍后会带您一起来关心。另外呢，就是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呢再度来到台湾了，他同时有点名，有包括呢像是联发科等等9家的台企呢是所谓的超级巨星。另外呢，长荣航罢工的一个危机呢都还没有解除，那么接下来马上呢就会过农历年了。如果说呢，民众呢很担心要买这个旅行不便险会不会受到影响，到底要怎么样去买呢？我们在稍后呢会带您一起来了解。在今天节目现场，我们为您邀请到资深分析师林友明，大家好；资深分析师陈威良，大家好；资深分析师许丰禄，大家好；财经专家郭立芳，大家好。好，我们先请教友明哥，在去年推升美股的这个七巨头哦，现在呢是被这个麻烦三巨头，像是微软、Meta、辉达所取代了。今年呢，他们都贡献了标准普尔500指数的涨幅哦，会不会在创高之后，现在有大幅回档的风险？因为今年才过第一个月。但是因为涨势太过于集中，就是微软 Meta 跟这个辉达。如果帮大家回想一下过去的一个历史，像去年度的时候，因为3月份、4月份的时候美国银行出事，所以后来所有的一个资金就跑到科技股去。当时不是有七巨头，那七巨头就是所谓我们俗称的 Seven Up。然后他们的一个涨势就从5月涨到7月，但是因为过度集中在这7档股票里面，所以造成后来的8月到10月的时候，各位可以看到全面性的下跌。那从11月开始的时候，美股的一个上涨的一个过程中，涨势很平均，中小型股票罗素2000又特别的强。好，但是到了今年1月的时候，反而资金又开始已经不是7档哦。反而就是只有这3档，所以按照之前的一个经历，当然不会马上跌，但是呢，可能后面就要小心，因为资金过度的集中。第二个部分比较令人担心的就是说，我们刚刚提到，因为涨势的一个股票数目加速正在减少里面。那过去呢，因为看涨期权在1月19号到期，这什么意思呢？各位要知道，台积电的法说是1月18号。那之前有很多看美国大涨看他不爽的这些期货空单、期权空单。一直都是在1月初的时候去空，但是没想到台积电的法说平地一声雷，对，所以把所有的空单嘎到几乎是到期的时候来到最高点。那1月18号以后，各位有没有发现那个19号就是隔一天反映台积电的时候是长红，但是长红之后的话就开始虽然有涨，但是都是小碎步。所以小碎步的意思就是说，其实有很多看多的资金，他们是场外去买其他的，包含像期货跟选择权。但是因为伽马挤压的关系，就是这边期权买的多，你现货的部位比例要跟着一个阿法的一个比例在走，所以你现货就一直推。可是这种推升的力道已经开始越来越弱，不然的话，你看到的 K 线就会是一根中长红，但是都没有。所以这个隐含着就是说，现在看多的人就一直不断的在进来。那这样进来的一个同时，不管是期权活动跟资金变化，大家就要特别的小心，未来会不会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回档？但我想一月份的时候应该还是属于绵长的涨势，但是2、3月之后就要特别小心。那接下来的话，英特尔今天财报上开了第一枪，第一枪的话就是上一季啊，照理来讲的话是优于华尔街的预期，但是因为他对后面的一个展望感觉没有那么好，猜测不佳，对，猜测不佳，所以呢，这个就重挫了10%。现在美股也变得非常的现实，只要你的猜测里面、报告里面你没有提 AI 两个字，你的股价基本上就会被大家当成是垃圾来丢。好，那我们注意一下，因为之前在2024年第一季的时候，市场是预估啊，好，英特尔的一个营收应该是落在141.5亿美金，但是实际上他自己的猜测是122到132，各位有没有发现明显差很多？第二个部分的话，如果就这个所谓每股获利来讲，每分获利来讲的话，一个是33，这个是他原先市场的预期，但是实际上他自己的预期是13。好，最重要的是毛利率，调整之后的毛利率44.5。我们来讲一下英特尔目前的架构。它的架构，第一个是晶片设计，第二个的话就是制造端，
因为它跟台积电不一样，台积电都是纯制造，它是又有一点 IC 设计的概念，一点又有所谓晶圆制造的概念。那照理来讲 ，IC 设计的毛利要很高，那以台积电的晶圆制造的毛利的话，平均都是53%。所以你那么高的一个 IC 设计的毛利，再加上一个晶圆代工毛利，你应该要接近50几，因为你有 IC 设计，但是它出来的数字多少？只有44.5。所以就意味着你的制造的良率非常非常的低，对，所以这个事情就会导致说他未来一定要想办法，因为他太久没有做代工了，所以他必须要去找另外一个不是台积电的人来跟他合作，那个人就是联电，所以他找联电合作去开发12奈米的一个制作平台，在亚利桑那2027年投产，当然这个不会是马上的利多，这个对联电来讲是一个比较后续的一个利多，隐藏性的利多，那联电就是第二家在亚利桑那布局的一个台湾晶圆厂，联电要去美国。对，联电要去美国，但他这一次做的虽然是感觉起来是12奈米的 ARM 的一个架构，啊，事实上也都是比较偏成熟制程。我们所谓的成熟制程大概是18奈米以上，对，但12的话其实也不算太过于先进。那找联电的目的当然就是打击这个就结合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的一个做法哈。那这边等一下我们提到，就成熟的一个制程委由联电代工是什么意思？那他现在的话，英特尔本身是想做高阶制程的一个技术，那这里基辛格特别提到了"弯道超车"4个字。那这个字其实我们常在这个中国啊，尤其是中国新中国梦里面常在提到"弯道超车"。但是对中国来讲的话，"弯道超车"的这个梦想常常会变成"弯道翻车"这样的一个这个幻想。但是如果以英特尔来讲的话，因为它毕竟有技术以外的因素，包含像政治啊，包含像其他的教育环境，所以我觉得对英特尔来讲，它的展望性就会变得比较高。Maybe 它考不好真的有机会可以看得到台积电的车尾灯。那现在他们合作的一个方式，当然就是从 EDA 跟 IP 两个来着手。那联电这一次的话，如果因为跟他合作的关系，12奈米的话，权利金上看100亿以上，只是看什么时候认列的问题。好，当然不可能是集中在一年以内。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布局的一个美国的一个情况之下，我们假设到2023年之前布局都成功，2023年都可以正式的一个投产的话，那这样子的话，到2027年以后的话，到2023年这段时间里面，很可能联电的一个毛利就会三级跳。好，那对于这个英特尔来讲，2030年成为全世界第二大的一个晶圆代工厂，又真的是有机会达到一点点初步的一个雏形。好，不过说到在这个12奈米，那么为什么英特尔一定要找联电呢？究竟是什么最主要的关键的原因？好，我们先来把这个，就像我们在看这个龙中队一样，我们先来把全世界的晶圆代工的一个比重，好，我们来做一个所谓大局观。好，用一个上帝视角来看，第一个部分各位可以去看，就先进制程，美国在2023年的话，先进制程的一个比重大概是12.2%，到2027年是17%，所以换言之，它其实是成长。那这一块成长是来自于 Intel。好，但是美国在成熟制程里面来讲，2023是5，2027年是5，所以基本上它没有在增加所谓成熟制程。好，那我们来看中国，正好跟它颠倒。如果就先进制程是从8掉到6，但是成熟制程是从31到39，所以全世界大部分的成熟制程的一个产能都是以中国为主，是它在贡献的，被美国打压了。对，好，再来我们看一下台湾，台湾是68掉到60，44掉到40，台湾不是没有增加，只是在全世界的比例里面被稀释掉了。好，那如果以这样来讲的话，我们就把天下大事分两块。第一块的话，我们就来讲先进制程。那 Intel 其实结合联电的话，第一个目的叫远交近攻。远交近攻的话，就是因为 Intel 要发展 IDM 2.0 版，变成纯的一个所谓晶圆代工厂。那各位可以去看一下我们之前讲过的一个架构，它本来是把它的 IFS 拉出来 ，IFS 的话就是 Intel 的 Fabless Service， 就是所谓的它的晶圆代工部门。它本来是拉出来，但是它现在把它包含在制造端跟它所谓的产品设计端。那这一块完了之后，它可以走两条路，一条的话就是对外去接外面的客户，就是别的 IC 设计丢给他的单子，比如说高通，比如说他自己心中向往的这个最重要的是 NVIDIA。好，就高通加 NVIDIA 的单子他来做。然后第二个部分，他自己不是也有产品设计吗？那产品设计出来的话，由他自己来代工，这是他最重要的一个想法。但是现在我们回过头来去想，如果今天他的产能，如果从美国这一块来看的话，势必 Intel 都要往高阶这边来走。那可是他的 Intel 的这个 IC 设计里面，又不会全部都是先进的晶片，一定会有成熟制程的晶片。那成熟制程他自己本身就没有在特别做。
那这一块谁来做？当然就是找联电来帮他做。所以这个就是他现在 IFS 的一个架构。那第二个部分的话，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未来的美国的政策。现在的拜登也好，未来有可能的川普也好，其实都有提到一个重点，就是他们看到了，比如说中国这一次的这个华为 Mate 60这支手机做出来的时候，里面用的是麒麟 9000S 的一个晶片，那大家就看得出来，你为什么可以做出那种感觉起来好像是 5G 的晶片。那美国人既然是这样发现的时候，美国的国会议员就开始提出来所谓的零件关税这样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们针对成熟制程，不是只有产品，我们连它上游零组件的晶片我们都应该要给它禁，就彻底的把中国这个所谓的在中国芯这一块，不管是你今天想要从先进或者是你仰赖的成熟，我全部把你弯道超车这条路给你切掉，然后让你直接变成弯道翻车。好，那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全球各地啊，这个晶圆代工厂哈，这个八寸的一个情况。那中国的话，其实新增的部分是22，美国的部分是14。那为什么我要去提这个数字呢？如果美国的国会跟美国的不管是现任跟以后的一个接任政府，要把这一块全部给卡掉，就是中国新增的22座这样的一个成熟产能，全部让它集中在中国，你中国自己自销，自己供过于求，那个你家的事。但是我们全球的话不用你的东西，可是美国才增加14。对，那你这个22要从哪里补？台湾嘛，欧洲嘛，还要加一点东南亚。好，再请教有明哥，那如果从这个投资面来看的话，是不是还是要比较锁定先进制程呢？其实今天股价两样情，台积电涨2块，但是联电是下挫了将近5%。联电是属于一个比较长期的一个布局，那现阶段如果要去讲台积电或者讲先进制程的话，是考虑到基期的问题，因为这是一个差协同理论，就是现在如果我们盘点所有的市场上路人啊，你去问他说台积电是不是一家好公司，我相信应该没有人会去反对，反对这件事情人家会以为你不懂股票，但是问题是这档股票好，但是它的基期好不好？如果说我们以英特尔的一个角度来讲的话，当然今天的一个财报出来的时候，盘后是急挫了10%，可是英特尔相对的涨幅在所有其他你去看到 7 up 里面，或者是刚刚说的那三麻烦里面，其实都没有那么高。但是这一家公司毕竟看不到台积电的车尾灯。好，那如果以台积电来讲的话，我们可以遥想台积电一个800块的目标价，可是如果从这次的高点646到800，各位可以去算一下，大概是涨20%，就涨120几块，120到150之间，那2成多块、3成这样的一个比例，好不好去投资？跟我们如果把钱拿去做成熟制程，当然它不会是在现阶段马上实现，但是我们说过，联电会拿到100亿美金的权利金，然后之后的话要亚利桑那设厂，2027年之后的话获利又会提升，然后英特尔又会长期间跟它盟友。那如果以这个角度再去看现在的联电，你就不会觉得它特别贵，因为它整个在去年度也好，前年度也好，它相对涨幅是落后。但是不是要因为联电涨上去了，或者未来好了以后，我们回头去做成熟制程里面的世界先进？其实没有，因为未来的世界分得很清楚，要就是直接做龙头，先进里面的龙头就是台积电，成熟里面的龙头就是联电，对，所以满到这个所谓的世界先进也不会太久的一个时间，提供给各位做参考。好，另外我们再来关注的是，在美国股市哦，其实在昨天呢还是持续在走高的，标普连6天都已经是上涨创历史新高，但特别关注的是在特斯拉的部分哦，特斯拉呢结果它收盘的时候惨跌了12%。我们要请教威良哦，现在特斯拉面临到这个中国电动车比亚迪的这个竞争，他现在也说了，如果说美国不赶快设一个贸易壁垒的话呢，恐怕中国的电动车真的会摧毁全球竞争对手嘛。好，实在是很难想象哦，这一番话呢，贸易壁垒竟然是从呢马斯克的口中说出来的。对，因为其实呢，过去呢，他因为非常看好中国市场，这个是全世界最大的内销市场，所以呢，还到上海设了超级工厂。那特斯拉呢，原本想要呢，在整个中国内地啊，能够呢去掠夺市场，就没想到呢踢到铁板，因为呢，中国比他还会生产车，而且比他还会卖车。对，所以呢，目前呢看起来哦，似乎呢他有意要回访美国市场，因为毕竟呢，现在中国靠着呢大量生产电动车，而且呢补贴
低成本的优势，然后呢，几乎就是呢，在全世界大量的倾销。那这个事情哦，其实未来如果说没有遏止下去的话，我觉得很可能会让全世界的整个电动车市场秩序大乱，而且到最后搞得其他车商大家通通没有利润可以赚了。对，所以我想这个就是目前看到电动车市场竞争非常激烈。那过去拜登呢也曾经表示说，如果中国呢是要主导电动车市场的话，他绝对不会让这个情况发生的。所以其实看起来美国呢也注意到现在这个中国电动车所带来的低价威胁。那其实呢，欧盟在去年也曾经讨论过要针对呢中国这个补贴的问题哦，可能也要加以管制的。因为现在呢，根据统计哦，在去年为止整个欧洲因为是现在全世界电动车呢发展最快、最成长最明显的一个市场。那中国的电动车在欧盟的一个市占率大概已经达到8%，可是呢，到了2025年哦，再过一年多的时间，估计就可以大幅倍增到15%。哇，那成长非常的快。对，因为呢，整个现在在欧洲所销售的来自于中国的电动车品牌，平均的价格比欧洲的车便宜至少30%。所以这个还是回到就所谓的一个低价优势，因为其实现在消费者要看紧荷包的话，你如果说同一个等级这个性价比的话，很明显其实还是偏向会选择价格比较便宜的电动车，那就是以中国品牌为主。对，所以呢，其实就中国目前的一个经济环境来说，其实有很多的一个外商企业慢慢的开始了对中国的投资减少，甚至呢把资金汇出去。那根据呢中国德国商会工会最近的一项调查显示，有83%的受访者认为中国经济正面临下滑的轨道，另外有2/3的受访者认为复苏可能需要呢1年到3年的时间。所以说今年看起来虽然说好像呢政策蛮极力的在救市了，对，不过看起来整个结构性的问题的确是难解。你从呢整个房市到影响消费再影响到债务的问题环环相扣，其实这个问题真的是算是一个难解的习题。不过微软好像真的发挥了作用，陆股在这几天都是上涨的，在今天其实也是收红的，上证收2910点，那么其实也带动了陆股 ETF的一个买气，所以在这个时间点真的可以去抄底吗？好，那我们继续看一下，光是近年来中国央行呢调降存款准备金率之后，到底股市会怎么表现？好，其实就短线上面来讲话呢，大家看下跌表示呢就是绿色的，那红色呢就是上涨，所以其实就是涨跌互见，不是每次都管用的啦。不是每一次只要降准都有效的。对，那如果真要讲因为降准代表就是呢注入资金嘛，那这个所谓的资金行情也要看呢降准的力道，像前面这几次来讲话呢都是呢降0.25，也就是一码，一码的幅度来讲话几乎都是下跌的。好，那你看到这几次上涨呢，它的一个降准的幅度是0.5到1%。就是2码到4码，对，所以这边就会呈现上涨，所以基本上呢力道还是有差别，这也都是降2码到4码，所以这是降2码就可以看到有效了。对，看起来机会大一点啦。再加上就是说呢，其实跌深就是最大利多啦，这句话大家常讲。那我们把它套用在中国股市真的是跌很深了。对，那因为呢，其实2018年以来，上证指数多数时候都是在2800点区间，到3300点区间，好，所以这次呢跌破2800点之后，有蛮多的中国的本土券商机构开始喊进，哦，那尤其像这个知名的媒体人胡锡进他说如果上证指数会跌破2800的话，他就去跳楼，所以最近就很尴尬，但是真的一度跌破，对对对，很多人就在要他实现呐，要逼他跳楼，不过最近已经弹升到2910点，那事实上历年来看，上证指数的一个长期低档位置都会是介于10年线到20年线，我们台股来常常讲就是我们的一个长期的地板都在10年线，那陆股来讲话，其实10年线还不是地板，是跌破之后呢，回撤20年线，20年线，对，那目前来讲，它10年线在3110点，20年线则是在2762点，是非常接近这一次的低点，对，很接近这一次的低点，对，所以历年来不管是碰到再差的股灾，或者说再大的利空，其实基本上20年线的确是有对这个可以承接的一个价值。对，但是这一次官方要救市，毕竟我觉得政策的力道跟企图心当然是看到了，可是经济的问题难解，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呢，想要抢短的人呢，你就是呢，跟抢劫一样。不管有没有到手，警铃响就要跑。那目前强短呢，当然就建议以这个规模流动性比较好的，而且是呢具有2倍杠杆型的 ETF 来做抄底。不过很重要的是这些都是呢所谓的2倍杠杆的陆股 ETF， 大家怎么挑选除了刚才讲到，你考虑它的一个成交量大小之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它到底连接什么指数。
如果官方要护盘，大家就想啊，台湾的逻辑也一样，你是不是一定是护龙头的股？对，你不会去护中小型个股，台积电这些。对，所以我们看哈，这个沪深三百就是呢前三百大的股票，那上证它对应的是180大的股票，那五十呢则是呢联动到前五十大股票，所以你要找五十的比较好。那另外来看哈，最近表现比较厉害是00665L 这一档，那它所追踪的指数是恒生国企杠杆指数，也就是呢国企是在香港上市的这些标的，那也就表示说哈，最近官方的沪市政策看起来外国的资金也还蛮认同的，所以看起来已经有一些抄底的行为，大家不妨呢搭个顺风车。好，另外在台股的部分又是如何呢？我们看到陆港股在最近是的确有出现了反弹，不过在台股万八的部分今天是得而复失了。我们要请教丰禄，其实在这一波台股上涨过程当中特别有关注到这个成交量好像都没有跟上来，那么在农历年前的这个行情呢，剩下这最后六个交易日您会怎么观察？好，我想其实现在是上演一个神鬼交锋的一个时间点，因为指数在创新高，但像以今天而言的话，大多数股票还是属于比较下跌的状况，好像只有指数撑在万八，但很多股票它都在下跌，原因就是在于大家也看到我这边写出来，这个是缩量上涨啊，这个量啊，自从台积电那天爆这个超级大量没有，外资大买超过800亿哦，然后它的量是一路的往下走，那当然现在大家都在讲到啊，比如年节将至嘛，资金要撤离，丙种资金要撤离，然后再来就是因为资金都集中到大型的全职股去了，是，而再加上投信最近也很多被赎回嘛，因为指数来到相对的高点嘛，所以很多投信被赎回，你可以发现近期的投信几乎都是天天在卖超，昨天前天大前天基本上都在卖超，包括今天，所以小型股感觉比较没有进，可是呢指数能维持在这里，那为什么可以维持在这里？就两个关键，一个叫做拳王台积电。那今天还在创新高，对，还在创新高。那刚刚有没有特别提到，其实这个价位的台积电，它要继续往上涨，可以看到未来可能可以上看800，但是短线上涨那么多之后，要继续往上攻，以现在的成交量来看，是不太具备继续攻击的能力。另外啊，它控盘它控得非常好，我控股王嘛，股王四星 KY 今天尾盘强力一拉再创新高，所以我会形容这个盘是神鬼交锋，只有高价筹码稳定的个股，然后控盘者他在控这个盘，不让它拉回。尤其是大家可以发现，外资期货啊，从选前的期货20000多的空单，到选后利用3天把它做了一个压低结算之后，反转向上。到今天为止，外资期货其实正式翻成多单哦。外资是多单，那谁在空？散户投资朋友在放空啊。所以会不会下来？我认为到年前啊，基本上都是高档震荡的一个格局，往下压回的空间也会有限。今天整个大盘盘面上有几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新闻，包括今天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又来到台湾，但今天 AI 股是休息的，涨多了嘛？对不对？昨天晚上其实我们在看超微，在看这个 NVIDIA， 其实都还在往上走。可是为什么昨天就先涨？因为昨天你可以看到短线上，不管是代表股的伟创、广达都在前两天就已经爆量了嘛？对，爆量它就是进行资金在进行抽离，然后外资其实也趁机做了一些获利调节，他把钱还是塞到哪里去？还是塞到台积电去了。那我们看辉达他来了，这个执行长黄仁勋来，他点名的9家合作伙伴叫超级巨星啊，这里面有像台积电、广达、伟创、鸿海、日月光旗下的细品、华硕、联发科、微星跟技嘉。好，其实今年在整个 AI 的一个情况之下，从去年底能够一路创新高的，其实是只有台积电啊。那联发科是后来有创新高，可是最近它也没有跟着涨，没有跟着涨。我等一下会跟大家来讲它这个状况。我认为今年相关的 AI 的个股，它比较属于是有只剩乘数行情。就它可能就是区间来回操作了，它很难再去创新高。关键是去年基期太高。去年股价基期太高，今年来看的话，只是让你可以看到我的营收获利真的有符合了，可是你要再多的期待可能就比较有限，毕竟啊，美国不断的限制中国它可以买高阶晶片，对，高阶晶片才有超额毛利嘛，对不对？如果没有的话，未来就会比较难。他特别点名的这几家公司，你刚刚特别提到的是在联发科 IC 设计，其实在今天早盘的时候涨势还比较整齐，但后来又下去就是往下了，对，因为它比较特别，它是要跟NVIDIA 合作的，并不是主要在 AI， 它主要是在车用部分，把它加入到黑 AI 的车用晶体组件。但是我们看到特斯拉也卖不动啊，中国人新能源车看起来也卖不动啊，所以它往这块走，当然可以补足它的营收成长。毕竟今年的智慧型手机成长幅度还是比较低，所以
在这个位置，我等一下会从指数的部分啊，股价的部分跟大家做提醒。那另外的话，它比较会有机会，联发科会是在 AI 的手机。我觉得这个部分出会非常快哦，因为现在的市占率非常低哦，未来有可能一年啊，到2027年 ，AI 手机会来到6.35亿只啊，这占全球手机销量45%啊，这个成长性非常非常高，非常的快。对，联发科未来的关键就在于智能手机在叠加 AI 功能之后，它能不能真的取得它的一个晶片市场？好。那我们来讲全网嘛，控盘控全网，但全网我们大家不容易操作啊。四星 KY 大家都知道它好，对不对？四星 KY 大家都知道好，包括说它今年啊 ，AMD 会成为它的第二大客户哦。那很特别是它在3500块的高价哦，它发 GDR 哦，居然还能够继续涨，哦，这表示这个成长动能是真的非常强。然后我会认为说，它近期在买盘买的基本上是00912，这个 ETF。他加入到这个成分股之后，当然投信就会继续把它往下往这边做堆积，而且他营收也确实不错嘛，去年12月年增有超过114.5%，哇，这营收35亿，可是还是一个问题嘛，价格这么贵，大家不容易操作，所以我会提醒投资朋友，他能够这么讲，主要是因为他是跟台积电做合作，台积电有三家主要合作的 IP 厂，一个叫世芯 KY， 现在是股王，另外一个是创意，然后再来会是谁？具有。那具有这间公司，它其实算是做之前是成熟制程的 IP， 那现在它已跨入到了12跟16奈米，因为台积电已经授权了嘛，好，已经认证过。那它在这里面的话，它股价是呈现强势多头的格局。那最近是在被分盘交易，下礼拜要解禁，我认为下礼拜它应该还会有机会再往上攻，这比较适合投资者操作。那另外的话，联发科我简单来讲，高档快速的拉回，已经在基建附近做保卫战，因为它。下个礼拜要进行法说，我们等法说完，投资没有看完法说完再去做。但是我认为近期要它要再创前高的机会并不太大，并不太大，反而是像这种，只有筹码，然后转型，它并购了前瞻科技之后取得先进制程 IP 的神盾集团，因为今年它真的非常强。那如果以股价整个走多头走势没有变的话，我认为它的走势应该还有继续往上攻。如果再操作的话，我认为后面两档价格相对比较低的。IP 股，我觉得投资朋友还是可以持续做关注。好，特别关注在农历年前呢，的确在买盘的部分呢是有比较缩手的情况。不过现在的确是很多人呢在农历年前已经要提前出国了。那么大家非常关注的就是到底会不会有问题啊？这个我们要请教立方姐。我这个长荣如果真的罢工，它可能会影响到除了农历春节，清明连假也会受到影响。那我们知道一般大家出国都会买这个旅行不便险，那到底要怎么买才不会被影响到呢？现在呢就是大家非常的担心，我自己本身就有朋友就是说他已经订了机票，因为你要过年要出国，你早就订了机票，然后问我说怎么办怎么办？那我现在我也去投保了，因为当我开始订了机票，我就会订所有的旅行不便险。那万一他罢工会不会赔哦？如果这个，因为我先讲一下这个长荣航空的机师，他是取得所谓的罢工权啊，取得这个罢工权，他是不是真的会罢工？目前还是个问号。对，所以呢，像我的朋友本身他已经买了机票，然后也买了不便险，万一春节的时候真的遇到罢工，他是可以拿到这个相关的理赔的哦。对，所以这个我是可以先理清一下这样子哦。不过呢，就是前两天就是相关的新闻出来的时候，我看到新闻上有一些媒体写的有点迷。就是说啊，什么某产险公司说他要停卖旗下的长荣航空的旅行不便险，我必须要先声明一下哦，旅行不便险它就是一个统一的名称，它不会业者并不会针对单一的航空特别的航空公司去出产品，对，所以呢，这个是先讲一下哦。好，那如果是真的遇到的话，我觉得还是要先有一些观念，必须要跟我们的观众朋友沟通哦，因为呢，并不是所有的理赔不便险哦，旅行不便险都会赔罢。因为呢，大家要看哦，投保的时候你要先把这个条款看清楚，因为已经哦有一些保单它本身就把这个罢工除外，排除在外，排除在外，本来就没有罢工这一项，对，所以你必须要去。考虑讲一下，想清楚，就是说你这个投保的这个保单是不是有把这个罢工除外？那当然，你现在已经知道了这个可能的事件，就要请你大家就是说，如果要去投保，还没投保想要投保旅行不便险的，一定要睁大眼睛去看条款。我必须把这个
罢工也有赔的这个保单去投保啊，所以这个是那个。那另外一个有一些产险公司是规定哦，他就说，哎，你必须要在报到之后，这个班机才取消，这种才可能或者是延误才会接受理赔，或者是说因为罢工导致的这个班机延误，那这个呢有一些语义上必须要解释的，这是什么呢？有些说哦，我不是已经罢工了吗？如果我的飞机不会飞，那为什么会有班机延误？不是不飞了吗？哎，没有，要像有些人就是说我买了，可是真的万一罢工了，但是我执意要飞，那这一家航空公司他就会去协调他的航空联盟的会员的航空公司，想办法把这个已经买了他的机票的人客人送出去哦，所以他可能会搭其他航空的，对，搭其他的航空。但所以换句话说，你送没关系，我没有买长荣的航空的机票啊，那我应该不会遇到事情的，对吧？我买的这个航空公司没有啊，可是万一到时候真的罢工了，他也是这个相关，他被协调到必须，比方说飞香港的、飞东京的、飞哪里的，那他也可能会因此影响到本来他正常的这个登机时间。那这样的情况下，因罢工导致的班机延误，还要符合四小时以上，你才可能拿到理赔。就是延误的时间要超过四个小时，四个小时才可以哦。所以那我先来再讲一次哦，一个什么时候什么样的情况会赔呢？就是我已经确定我的出发时间了，而且我已经投保了，只是我还不确定这个保险公司会不会这个有没有罢工哈。那在这个航空公司发出罢工的公告之前，哎，这些都是会赔的，都是会赔。对，但是一旦航空公司它已经发出了这个罢工的公告，你还是执意要去投保，没，不好意思，他一定就不给你赔了哦。所以这个产险公司它也要做一些自保哦。那这个旅行不便险啊，我想很多人也会有一个疑惑，就是说，哎，那我就是刷卡八成买机票啊，或者是刷团费啊，应该就有送嘛？哦，不见得哦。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刷卡或机票送的，通常叫旅行的平安险。那旅行的平安险跟不便险不一样，不一样哦。旅行的平安险保的是人哦，人的安全。那旅行的不便险保的是物。东西，比方说我被延误，或者是行李不见了，对，物，所以我们用人跟物这样来分别，应该就是很好的区别啊。那如果我自行投保的旅行平安险，通常我就会包含，就是说我在旅行期间的全趟，比方说五天或八天，这个全趟旅程的我相关的人身安全，包含万一我走路不小心跌倒了，那我受伤就医，在国外有就医的记录，我取得相关的医疗的单据回来，我都可以请你理赔。但是呢，如果你是刷卡，或者是你刷机票买的送的哦，不见得，它只保障什么呢？你的搭乘大众运输工具的这个期间，换句话说，就是你搭上飞机之后，好，比方说你搭上飞机，然后到航程你 landing 就是抵达的那个那一段的航程，你会保障。但是呢，你落地之后没有，除非你搭的是当地的公车或当地的这些大众运输工具。那有时候我们就说，哎，东南亚不是有一些旅游是搭那个什么三轮车、人力车，或者是我去山上搭什么缆车？不好意思哦，这些都没有理赔，这些都不算大众运输工具。好，所以大家要有一个这样基本的概念哦。那旅行不便险，我刚刚有讲过，基本上就是保物的部分。那物呢，包含什么呢？就是班机的延误，但是前提是要超过四个小时以上才可能会赔。如果我只有延误一两个小时，不好意思，也赔不到。那或者是行李不见了，或者是本来我飞东京，结果我的行李跑到 LA 去了，然后又从 LA 送回来给我，这种我遗失了超过24小时，或者是转来转去超过6到24个小时，或者是遇到一些相关的劫机或一些罢工的时间，这个旅行不便险就会是会赔的哦。那但是如果你是刷卡送的呢，有一些刷卡还是会送旅行不便险，可是它比较阳春一点哦，所以它只有部分并不是全部哦。所以一样，你如果是要透过旅行社你去参加就是参加团啊，旅游团，你一定要问清楚。再请教丽芳姐，现在是不是因为这个商机实在太大了，所以雄狮自己也要跨界来做了？对，这个我觉得雄狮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的聪明。对，为什么？因为雄狮它其实已经是一个40年的公司了，所以你看它手上有多少的会员资料，它光这些会员，而且我觉得大家现在有关保险的风险的意识都是很高的。出国你通常国内旅游你不见得会买，可是只要你出国，一定会买，通常都会买所谓的旅行平安险或旅
旅行不便险。那既然我给别人赚，我为什么不自己赚？所以呢，雄狮他就去买了一个，并了一个这个公司哦，他之前就已经是一个叫富盛的保金的啊、哦，所以他已经就去买了这个公司之后，他也成立，就是把它纳进于来他的事业版图里面。未来呢，这个钱我不用给产险公司赚，我自己就可以赚了。好，所以对营收是很有益助的。我觉得，雄狮的算盘是很厉害的，因为他自己本身集团已经那么大，你看他已经有两家的这个上市柜的公司嘛，那现在又成立天下，对，成立保险经纪公司，他也是要朝这个挂牌迈进。那尤其是我觉得最值钱是这个啦，700万的会员的数字，他只要去分析，然后去做行销，就能够对营收有很大的益助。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到农历新年快要到了。那么现在呢，包括旅行社、饭店、餐饮啊，都成为多方拉抬的一个标的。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农历年前，包括旅行社、饭店、餐饮啊，都成为多方拉抬的一个标的。像是台股在今天是收小黑嘛，小跌了7点，但是可以看到瓦城的股价，瓦城今天很抗跌，还可以涨4块。其实，在今天里面啊，这一些是之前都没有涨到，因为毕竟指数现在要高点，大家也不愿意再去扛很高贵的股票。那我知道农历年，我知道现在就是长假时间，大家要吃饭用餐，尤其像今天又是尾牙嘛，可能很多人还要再吃尾牙哦，所以。农历新年将至，这些是你知道它二月营收一定好，甚至从一月就会开始好。那二月当新春开红盘之后，开始公告一月营收的时候，这些可能都会跳起来。不管是旅行社、饭店、餐饮，这个股本比较小，但是呢，这个位阶低的，它都有机会在这边去做一个短线上的一个反弹。那我们也看到最近一一人力银行发布哦，这个今年上班族平均年终是1.32个月哦，其实可以再多一点了哈。我们希望他年终都可以发多一点。来，金融业它是第一名哦，1.93个月，将近2个月了。对，所以说今年股市好，真的还是有差，对不对？对，景气好，当然它的年终奖金就比较高。那第二名的当然就是资讯科技业，有1.52个月。那民生服务业也已经来到1.45个月哦，这是第三名。好，那我想。其实从整个餐饮他们相关光的个股来操作啊，先请你投资朋友一个重点，这些股票他们的成交量通常都比较少，他们是特殊季节性的股票，也就是说你在它营收公告之前，股价在低档的时候，像王品它算是量稍微大一点，那它股价其实已经整理这么久，这一段指数上18000跟它没有关系，一点关系没有。那可是未来当营收公告的时候，它一定都会有像这样子一段的一个走势哦，还有一个波段的行情，它会有一个小段的行情，所以你只能在这里低接。那以瓦城来看，它其实也是这一段都没有整理好久，几乎都没有涨到。对，那紧接着这个月、下个月，当然每天就吃吃吃嘛，对不对？那吃吃吃，那当然对他们来讲就会有一定的营收的一个成长动能。那再加上，如果你再去看，我们深究来看一下瓦城这间公司好了，因为它今年啊，其实话题蛮多的，有什么样话题？首先啊，大家先认识一下他的一个董事长叫什么？很难想象，徐成义，他竟然曾经是武打演员，是吧？对，武打演员哦。来，我们今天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哦。哦，瓦城的董事长徐成义啊，他10岁啊，他就被送到美国去做留学生了、啊。大家知道，他现在今年是55岁，那等于是45年前啊。其实到美国当小留学生是非常辛苦，因为美国一直都对黄种人或是对其他有色种族是比较不是那么友善、所以他那时候被欺负，他想说那我要好好来练一下身体，我要去学跆拳道，不会被欺负。对，他就跟他爸说我要去练，我要去练。他爸就觉得说你这个出发点不好，你是想要去跟人家争斗，然后才要去练。那求他2年才让他去练。可是他真的开始在训练的时候，他练，他就发现哦，原来习武的目的不是要去怎么样，要去欺凌别人，要去反抗别人，而是让自己的内心更为沉静。哦，那当时候在习武的时候，老师告诉他说：“心如止水啊，你做什么事情都要回到最初最安静的一个时候，你才真正可以了解到这个做这件事情的初衷、原因，还有就是你整个人生的一个走势。”好，那当时候他就。因为这样子，所以就练了跆拳道。结果在20岁的时候，居然就拿到什么跆拳道黑带2段哎，然后就被电影公司相中哦。来，这个是他当时候哇，好帅，好年轻哦。哇，这个董事长真的年轻时候真厉害啊，哇。哦，所以他还有拍电影《地狱》，跟刘德华一起演出。那时候他最早是先演的《报告班长二》，那时候台国片还很盛行的，是不是都是
军中系列嘛，对不 对？报告班长二其实是男主角哦，高大威武哦。然后他还演过《异域》，《异域》跟谁演？刘德华，天王巨星啊。嗯，所以当时候在这样子的一个演艺光环里面，我觉得最厉害的就是他怎么从跆拳道国手，从到高手，然后到演员之后，居然能够创建了这个瓦城太空这一个大集团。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值得耐人寻味的。就如同他刚刚他自己一直在讲，他每天啊，当时候在练功的时候，每天要二十分钟打坐，我们说他心如止水，回到平静。他利用这一段的运动的过程里面，他让自己重新体会到新的一个历练的一个心境，所以他有一个重要的四个字的企业文化核心，叫做坚忍谦恭。我等一下会跟大家来报告说他是怎么样把这个东西化到极致，因为对他来讲哦，现在的厨艺就跟跆拳道也是一样，所以他追求的所有东西叫标准化、一致化。哎，大家要去想想，这种热炒的东西很难标准化嘛，又不是汉堡，对不对？他有独特的一个功法、工序，包括说你看。一个月亮虾饼要108道工序，厚度也要1公分，那上餐时间也要标准化，所以这些上餐作业的流程他都要求一定要标准化。对，没有错，而且他自己还是品牌开发的，这是什么品牌开发长啊？他有一个故事，大家应该有吃过1010香这一家香菜馆嘛，他比较特别，他当时为了要开发这个品牌，他带了一组人直接到上海租一家餐馆，租他的厨房，晚上8点开始炒啊炒啊炒，煮啊煮啊煮，每一道菜他都要坚持超过100次，最后连厨师都受不了，他在跟他们解释说，你没有发现，经过这样子努力不断的千锤百炼之后，你的产品才会让市场真的都接受，所以他对整个的部分，我认为是非常非常的细心啊，所以他也都说，我只想要复刻那一盘回忆的味道，让每个人都可以爱上这一个这个瓦城的食品，就是他吃到第一口泰国菜的感觉，就是一种可以让人吃上瘾的味道。对啊，连他现在自己本身还一周都要吃3次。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到金融股呢，在今天其实也有扮演撑盘的要角哦。那么金融股到底在今年有哪一些的这个优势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好，今天金融股其实也有扮演一个撑盘要角，要请教友明哥哦，金融股今年有哪一些的优势，包括它的这个获利啊，还有配息，有机会可以大爆发吗？好，刚刚峰路有特别提到哈，第一个台股在轮动嘛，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有轮到金融。第二个的话，金融去年的年终奖金发1.93个月，所以看起来是又比资讯类或者服务业要来得更高。对，所以这么多的一个好事集中在金融股，金融股在最近会不会有机会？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金融股最近有做了一个法条湾的一个政策调整，像去年10月的时候，金管会有针对4个门槛。那简单的来讲呢，就是这4个门槛，你在配息配股的时候，其实你限制很多，这个导致14家的金控公司没有一个可以符合规定，大家都不能用法定的盈余公积跟资本公积来配发。那这样子的话，就对纯股族来讲就不会是一个好事。但是呢，今年1月份的时候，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选举的关系，正好有做一个修改，可以依照当期的盈余啊来去做分配，不用去受到账上有没有未实现叠价损失。这个讲成白话文的意思就是，我去年度赚了多少，那个叫我已实现，但是我未实现可能有美国公债，有很多其他的部分，那那个亏损的部分我不要把它列入，然后跟已实现来做怎么稀释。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拿这个已经赚钱的部分拿出去配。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它后来有一个淡书，就是我们的资本公积你可以拿来配，只要你配完之后还能够在这个120%这样的一个法定盈余，这样的一个标准以上，这样就 OK。那这样当然就是开了一个方便大门嘛，好，给金融类股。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哈，最近这三年啊，金融股其实还蛮倒霉的，好，因为它心比天高，但它命比纸薄。因为为什么呢？2021年的时候有防疫保单，好，这个地方当然就亏钱了。那再来2022年的时候暴力升息，那你手中有一堆美债的一个部分，叠价损失也要算进去，资本公积也要扣，而法定盈余又不够，所以这些东西都不能拿出来。但是到了去年度的时候，因为金融股的营运状况已经开始得到了一个稳定的改善，17家公司里面只有4家获利是衰退，然后其中的13家的话都是在成长，成长最高的包含兆丰金，有高达79%的一个成长幅度。
然后配合前面政策性的一个改变，所以我觉得今年度啊，在配息的时候，应该会是这两年配最高的时候。嗯，好，那再来还有另外一点的话，就是资金的挪移。怎么说呢？因为就是因为前两年，包含像金融类股的一个配息不稳定，你看连开发金这么稳定配息的一个公司，被存股族拿来当成是这个所谓的现金流的一个公司，后来都因为这样没配，所以大家对金融股心灰意冷，跑去把资金，尤其是存股族跑去存高股息 ETF。那高股息 ETF 存着存着，阿猫阿狗随便谁发都嘛可以变成说一开始直接就超收，而且溢价都很高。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其实都平准金的制度其实都混乱，所以很多人都号称可以有什么7%以上到10%的一个股息殖利率。可是后来政府不是针对平准金有做了一些限制？对。那限制完了之后的话，大家发现，哎，老牌的高股息 ETF 还是好，因为它累积了很大的平准金，可是新的不敢买，那这个时候钱就会跑去买金融。那在降息，今年又是一个降息年，降息的话短率一定是降的比较多，所以对金融业来讲的话，短率降的话就等于负债降，然后长率呢，因为变动的部分比较缓，所以它等于是它的营收，因为房贷的一个部分，所以它一来的利差反而没有缩小，反而扩大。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之下的话，钱就会流进去，再加上高股息 ETF 的一个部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我们就针对最重要的两个指标，所有金融类股里面，这边大概有评比17家，17家里面就是去年度的获利成长跟我们预估它的股息，这怎么出来的呢？就是按照它这前几年的股息分配率，然后算一下它的 EPS 之后换算出来的一个股息，然后最后得出来1月25号的收盘价来当股息殖利率。那这里面的一个结论的话，就是说股息殖利率前三名是兆丰金、中信金跟开发金，分别是4.89%、4.62%跟4.5%，其实已经比很多的这个高股息的殖利率的这些 ETF 要来得好了。对，如果以获利成长前三名是兆丰、中信跟国票金，那为什么要看获利成长？因为我获利成长就代表我今年还会再继续成长的可能性高，那这个可能性高就会影响到明年的配息。是，所以以这样的一个角度啊来去做选股的话，应该可以掌握到金融类股的一个投资。好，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很多台湾民众喜欢买所谓这个利变型的一个保单呢、哦。那么利变型保单在今年整个买气有机会再度回温吗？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很多台湾民众喜欢买这个所谓利变型的保单，不过要请教立方姐，在去年它的买气好像比不过像是美债啊，或者是分红保单。那么在今年它有机会这个买气可以回稳吗？我觉得是很有机会的哦，但是并不是因为大家预期说今年可能联准会要降息。其实我觉得最大的原因不是这个，因为我先解释一下降息，因为所谓的利变型的保单它是什么呢？它是透过等于是你把钱交给保险公司，然后呢保险公司帮你代为去操作，那每一年它的相关的操作绩效它可能就会分给你一些，所以呢这个所谓的利变型保单的宣告利率它每一年都会有一个新的公告。好，比方说我过看我过去去年那我因为投资绩效怎么样，那所以我可能可能有到4%或者是3%多，就是这样子。那既然是降息，就代表整个投资市场保险公司它都是相对保守操作，那在整个一个降息的一个氛围里面呢，它的这个投资的收益预期应该是会更保守更降低的，所以反而不会是好的。那为什么大家市场上会说整个对于利变型保单的这个好像买机会回来呢？答案在这里哦，叫责任准备金。好，那这是什么呢？我先解释一下。比方说我们要缴保费，对不对？可是因为保单它是一个长期的契约，所以我现在缴了保费之后，我未来可能要领回是20年后或30年后。可是呢，主管机关金管会它为了确保这些业者能够在20-30年后都能够缴出来，给得出来，所以它要求业者呢，你必须要存提一笔钱在这个一个账户里面，这就是责任准备金。对，那这个责任准备金的利率调高了之后，调高，那业者他去存提的这个资金的压力就降低了，所以反映在保费上，有可能今年他已经就是保费会比较便宜，所以因为保费比较便宜，所以就会吸引比较多的买气，主要是这个原因哦。好，不过买利变型保单的话，它整个就是获利的情况是真的会比较好吗？没有获利的情况，其实就是因为它叫利变，就叫